在一片美丽的森林里，有一只叫做小飞的小鸟。小飞总是跟在父母后面，从来没有自己飞过远处。一天，父母告诉小飞，它已经长大了，需要学会自己飞行和寻找食物。小飞有些害怕，但他知道这是他成长的一部分。于是，小飞鼓起勇气，开始了他的独自冒险之旅。虽然一开始他不太适应，但他很快就学会了如何在空中找到方向，如何避开天敌。经过几次失败和重新尝试，小飞终于掌握了飞行的技巧，并成功找到了一片丰富的食物园。他骄傲地带回食物，父母为他的成长感到骄傲。小飞明白了，只有勇敢地踏出第一步，才能真正体会到独立的